感谢宇宙赐予我们全家，在无尽的爱和保护中，每天平安健康，幸福美满，财运亨通。愿我们生活充满智慧勇气，乐观积极，让工作事业成功丰盛。家人的爱永不变，彼此理解珍惜。愿子女得到良师益友，贵人相助，成为负责对社会有益的人。同时注重身体健康，保持运动和均衡饮食，培养兴趣爱好，努力成就梦想。感恩祝福家人、亲朋好友和全世界的每个人都平安健康、幸福美满，充满爱与喜悦。愿这份祝福化为温暖的阳光，照亮温暖整个世界。祝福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、世界和平。愿爱与和平伴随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